妈妈好像感冒了一样，原来还你的时候吃点水果什么的就好了。妈妈是不是老了？妈妈才不老嘞，不过听妈妈咳嗽，我也想咳了。妈妈，你为啥现在不吃水果啦？对呀，我怎么把这俩小偏方给忘了呀？蒸好喽，薯片，来你也尝一尝吧。哎呀，妈妈真好吃，嘿嘿，还想要一口呢，再给我一口好不好？这个对于小宝宝来说稍微有点甜了，妈妈给你吃橙子好不好？来尝一口。可是我还想吃梨子呢。来尝一口橙子吧，良药苦口。可是我还是想吃冰糖雪梨。妈妈，这个真好喝，你可真厉害呀！